首先来看今天的新闻眼，这个五一假期，无论是出境游还是入境游，都迎来了客流高峰。外媒说，全球旅游业都在等待中国游客的回归。四号，马来西亚方面发布通告说，将进一步优化中国游客的入境程序。中国假日经济点燃全球旅游业新期待。出行平台数据显示，这个五一假期，中国旅客遍布全球1035个城市。中国游客不断丰富的消费需求，正在为全球旅游市场注入新的活力和商机。제주가중국인관광객들로다시북적이고있습니다중국연휴인노동절과일본의골든위크까지겹치는데다크루즈여행을하는중국인단체관광객까지제주를찾으면서지역관광업계의기대도커지고있습니다据业界人士透露，中国五一假期期间将有四艘大型游轮进入济州港，仅游轮上的中国乘客数量就能达到10000多人。与此同时，相比去年，从中国飞往济州岛的航班数量增加了200%，达到105个航班。来过一次，来这边玩，买点东西，看一看，然后买点化妆品，期待就是带我妈妈玩。我妈妈在那边呢，就是带我妈妈玩的好一点吧。我这次呢是带孩子过来，第一次探访济州岛，我就感觉特别适合带孩子过来。外国游客的到来为济州当地经济注入了活力。매출이많이떨어졌거든요많이떨어졌는데이크루즈올때는매출이상승하니까저희입장에서는참좋죠전체외국관광객소비지출과비교했을때는낮지않은소비지출을보이고있고앞으로크루즈관광의고부가치상품을더욱더확대시키는것이관건이되겠습니다今年三月，中国与泰国互免持普通护照人员签证协定生效。泰国旅游局预计，今年五一假期，泰国会迎来23万中国游客，同比增长75%，预计将创造91亿泰铢，约合18亿人民币的旅游收入。相比过去的买买买，眼下更多中国游客更加偏爱文旅融合的消费新场景。我现在是在泰国的暹罗古城，在这里呢，我们可以看到泰国各个历史时期的经典建筑。为了能够沉浸式的体验泰国文化呢，现在在我们中国游客当中啊，非常流行穿上这样一身泰国的传统服饰，一边游览一边拍照。那么泰国的商家呢，也是顺势啊，在各个景点推出了泰服租赁的服务，有的啊，甚至还有这个服道化拍照加修片的一条龙服务。因为五一假期时间比较长，我们平常呢参观一些地方都是走马观花式参观，这一次我们就想沉浸式体验一下泰国的文化，穿上他们的服饰，然后深入了解一下当地的文化。今年五一，年轻游客和迷你团队游正逐渐成为主流。相较传统景点，他们更倾向于打卡当地网红美食和特色商店，去小众目的地观光。这种变化也为当地打开更加广阔的消费市场。ตอนนี้เนี่ยนักท่องเที่ยวของจีนกับประเทศจีนนะครับมาท่องเที่ยวไทยเนี่ยมีหลากหลายแล้วล่ะครับวิธีเดิมๆยังมีอยู่และของใหม่ก็มีอยู่นะแล้วประเทศไทยเนี่ยก็จะส่งเสริมการท่องเที่ยวเมืองหลักแล้วเมืองรองนะครับ出行平台数据显示，今年五一期间，多个免签目的地的机票预订量超过2019年，飞往泰国、马来西亚机票预订量超过30%，飞往新加坡、格鲁吉亚的机票预订量增长1倍以上，飞往哈萨克斯坦、阿联酋的机票预订量增长超2倍。更多出境游旅客把目光投向国外的小城，深入感受异域文化的魅力。据美国彭博社报道，现在有多种迹象表明中国的复苏势头正在增强，随着多个目的地实现免签，掀起一轮又一轮出境游小高潮，中国出境游的加快远超预期，消费者信心和支出都在反弹。中国游客的迅速回归是填补全球旅游业巨大缺口的关键，国际旅游的复苏叠加国内旅游的强劲需求，中国旅游业蓬勃发展为经济发展注入新活力。不仅出境游呈现火爆态势，入境游热度也在持续升温。旅游业内人士表示，今年五一假期入境游预订订单同比增长130%，主要入境国家包括日本、美国、韩国、加拿大、马来西亚、泰国、英国、澳大利亚、俄罗斯、法国。境外游客喜欢的国内目的地包括上海、北京、广州、成都、青岛、杭州、重庆等。
一些韩国游客在登上飞往中国的航班前告诉记者，中国美食是吸引他们的一大理由。음식같은것도그렇고한국에서맛볼수없는것들먹고올수있고뭐그러니까연휴동안즐겁게보내고이번에칭다오를가기로했는데대학친구들이랑칭다오항공권이싸가지고마라탕이나마라롱샤이런게제일기대가됩니다칭다오는또맥주유명하니까맥주도많이마실생각입니다据韩国知名旅行社最新统计，五月份中国跟团游的预订量同比暴增608%，热门目的地主要是张家界、芙蓉镇等。为了应对张家界跟团游需求激增，韩国旅行社近期推出了从地方机场出发前往张家界的旅行团。到今年九月的张家界跟团游预订率已经达到60%。四川乐山大佛、九寨沟等景区也迎来不少境外团队。这个20多人的旅行团来自捷克共和国，这次他们要在中国游玩14天。当雄伟的乐山大佛逐渐展现在大家眼前时，外国游客们不禁连连赞叹。It's bigger than I thought, and it's a little bit more raw than I thought. It's not very, you know, it's not very well sculpted, but I understand it's very old, so it's very impressive.Actually, I've seen some photos already before, but in real, it was much more beautiful. It was amazing. Yes, I really liked it. 截至5月1号，九寨沟景区2024年接待游客量突破100万人次，其中入境游客6.9万人次，同比增长8.6倍。Hello, we're from Kenya. It's our first time in Zhuzhaigou, and it's a beautiful place, and it's amazing to see how well they're conserving it.中国入境旅游升温得益于旅行的便利度越来越高，而其中首要的就是中国免签的朋友圈不断扩大。中国国家移民管理局数据显示，今年一季度累计签发外国人签证证件46.6万人次，同比上升118.8%；免签入境外国人198.8万人次，同比上升266.1%。针对入境游，各地已相继出台多项便利化措施。北京推动文旅领域支付便利化，全市4星以上景区、4星以上酒店均已按要求完成外币兑换点、ATM 机、外卡 POS 机的增设工作。上海今年外卡 POS 机将增加到8万台，在重点商圈，外国人可以很便捷地使用外卡消费。此外，外籍旅客还可以通过外卡内绑和外包内用这两种主要方式解决支付问题。在外包内用上，据外籍来华人员支付指南显示，部分境外电子钱包可直接在境内支付。我们看的是人民币，但是我们一扫要付的时候，它是转成马币了，所以我觉得这相当的方便。在大额刷卡、小额支付、现金兜底的这样一些政策的促进下，外国游客在中国消费越来越方便了。在过去的一年中间，密集的出台如此大力度的签证支付口岸的便利化政策，是前所未有的。这是我们的入境旅游快速复苏最重要的推动作用。多家车企对美国政府表示，如果排除掉中国企业的产品，那么在美国市场上将没有任何一个新能源汽车是符合补贴条件的。那么在现实面前呢，美国新能源汽车补贴涉华禁令将推迟2年实施。当地时间5月3号，美国财政部发布了通胀削减法有关新能源汽车补贴的最终实施细则。根据新规，到2027年前，如果车载电池中含有中国企业生产的石墨等矿物材料，整车仍可以享受税收抵免。2022年8月生效的通胀削减法，旨在通过扩大美国联邦政府对清洁能源领域的财政支持，达到刺激经济、增加就业和提振美国制造等目的。其中，为推动美国国内的新能源汽车销售，联邦政府为符合条件的新能源汽车提供最高7500美元的税收抵免。根据此前的规定，自2024年1月1号起，新能源车辆如果包含受关注外国实体制造或组装的电池零部件，就无法获得3750美元税收抵免。自2025年1月1号起，车辆如果包含受关注外国实体开采、加工或回收的关键矿物，则无法获得另外的3750美元税收抵免。所谓受关注外国实体，主要指的就是中国企业。目前，中国已建成动力电池完备的产业链条。以石墨为例，中国是全球最大的石墨生产国和出口国。
据美媒报道，特斯拉、通用和丰田等车企一直在大力游说美国政府，希望能够继续从中国企业采购石墨。他们表示，如果严格实施原有的规则，那么美国市场上将没有任何一个新能源车型符合补贴条件。拜登政府在供应链领域试图去中国化的做法，已严重影响美国新能源汽车的普及。Jerika, EV enthusiasm is fading. Slumping sales and production delays make it clear that it's not quite full speed ahead to America's all-electric future. 据彭博社报道，由于使用中企电池零部件的车型被排除在补贴范围之外，从今年一月起，能够享受$7,500税收抵免的车型数量大幅减少。一至三月，美国电动车销量不增反降，同比减少7%。What does this mean for the industry over the next 5 years?I mean, I'd say over the next 5 to 7 years, we probably now have about 25-30% less potential EV buyers. And that's a big wake-up call for the industry. 2022年，美国电动汽车占新车销量份额仅为5.9%，2023年小幅升至7.6%。这与拜登政府设定的目标，也就是到2032年电动汽车新车销量份额达到67%，相距甚远。事实上，美国车企完全可以从中美新能源汽车相关领域的合作中受益。2023年2月，福特宣布斥资$35亿，采用中国电池巨头宁德时代提供的技术，在美国密歇根州新建一座动力电池工厂，预计2026年投产。宁德时代董事长曾毓群近日表示，该公司与福特的合作将成为与美国其他汽车制造商类似合作的范本。据美国信息杂志网站报道，很多美国锂电池开发商正是在看到了宁德时代的领先之后，意识到向中国企业开放市场是美国加速电动车行业发展的机会，甚至倾向于认为美国应出台市场换技术的合资政策，欢迎中国公司前来建厂。当地时间5月2号，苹果公司发布最新季度财报，显示今年前三个月实现营收$907.53亿，同比下降4%。作为其第三大市场的大中华区，营收$163.72亿，同比下降8%。在中国市场，苹果正面临越来越激烈的竞争。根据市场研究机构 IDC 4月25号发布的最新数据，一季度苹果在中国市场的排名从去年同期的第二跌至第四，出货量同比减少6.6%。与此同时，华为的出货量大幅增加110%，市场占有率与荣耀并列第一。据美媒披露，苹果公司首席执行官库克在财报发布之后表示，苹果在中国市场还有更多工作要做。他告诉投资者，他仍然对中国市场感到非常乐观。苹果首席财务官也告诉彭博社记者，对中国市场的表现感到满意。He said, we're actually happy with our results in China. Specifically, he said this is the most competitive smartphone market in the world, without a doubt, but we feel good about the results. He talked about Tim Cook being in China recently, the new store they opened in Shanghai, the level of enthusiasm for the brand being very strong.对苹果来说，中国既是重要市场，也是最为关键的生产基地。最新供应商名单显示，2023财年共有52家苹果供应商的总部设在中国内地或香港，数量比前一年增加4个。自2020年以来，中国内地与香港就一直是苹果供应商最为集中的地方。日经亚洲网站注意到，尽管近年来苹果在印度和东南亚国家加大了投资，扩充产能，但并没有降低对中国的依赖。那么这就说明苹果公司继续高度重视中国的市场，并没有出现所谓之前有一些人所预测的减中国这种策略。现在看起来是中国加 X 的战略在以苹果公司为代表的跨国公司身上啊得到了更加的体现。这充分表明中国的这种市场中国的产业集群优势，中国对于高科技公司在研发等方面的重要性是与日俱增。所以呢，这就启示这个包括苹果公司在内的跨国公司啊，那么贸然的离开中国不符合他们的利益。同时呢，也让我们作为国内的这个相关的行业和企业也清楚，真正的去抵消一些国外公司或者说是这个个别政府去中国的这种战略，最好的策略就是把中国自身做强，规模做大，把中国的技术研发水平提得更高，那么为外商的投资啊创造一个更好的条件。
在苹果发布财报的前一天，美国手机芯片巨头高通公司发布业绩预告称，2024财年第三财季有望实现$92亿的销售收入，超过市场预期。高通表示，业绩预期乐观的最主要原因是该公司最大市场中国市场需求复苏。Chinese users are buying a better phone. That's a good story for Qualcomm. 目前，高通公司的收入中大约60%来自中国市场。值得注意的是，两家科技企业在展望新的业绩增长点时，不约而同地提到了 AI。高通表示，越来越多的消费者正在转向搭载生成式 AI 功能的手机。苹果 CEO 库克也表示，生成式人工智能将给苹果产品带来巨大的机遇，公司正在该领域进行重大投资。I think a lot of brands have gotten good publicity around what they like to call the AI phone, AI computing, edge computing, if you will, and Apple is perceived as a laggard in the generative AI race. 而人工智能与半导体正是美国对华科技打压的重点领域。One of the things that we're very focused on is making sure that when it comes to the highest end technology, we're not in the business of providing or selling things that could be turned against us to undermine our own security. And so what we've done, as we've said,is to work to build a very high fence around a very small yard. 面对美国政府不断升级的小院高墙政策，美国科技企业也在寻求应对方法。据路透社报道，英特尔计划分别于今年6月和9月推出专门面向中国市场的两款 AI 芯片。定制版芯片将基于该公司4月刚刚发布的最新一代 AI 芯片高迪三。英特尔表示，高迪三采用台积电5纳米制程工艺 ，AI 计算性能是上一代产品高迪二的2至4倍。AI 替代飞行员操控战斗机，甚至能够进行1对1空战。过去只在电影中出现的场景，如今正逐渐成为现实。3号，美媒首次公开了美军 AI 战斗机项目。This is Vista. It's a heavily modified F-16 used as a test aircraft. 当地时间5月2号，美军 AI 战斗机项目首次向媒体公开。Defense officials say the U.S. is the only military in the world with this technology, successfully flying a jet with artificial intelligence. And this is the first time cameras have been allowed to see it. 当天，美国空军部长弗兰克·肯德尔在加利福尼亚州爱德华兹空军基地乘坐名为维斯塔代号 X-62 的 AI 战斗机升空，与一架由人类飞行员驾驶的战机进行了一场模拟空战演练。据美联社报道，演练持续了大约1个小时，最接近的时候，两架战机仅相距大约300米。美军方介绍，维斯塔是一架双座型战机，在2号的试飞过程中，肯德尔坐在前座舱，另一名飞行员坐在后座舱，确保安全。Yeah, we set up a situation, for an engagement, if you will, and then we turn the automation on and we let it control the airplane.For some period of time, a minute or two, perhaps during the engagement, and then you turn it back off. 美媒认为，人工智能可能是自隐形技术后为军用航空领域带来最深刻变化的先进科技。尽管目前相关技术还远未成熟，但美国空军正计划组建一支由超过1000架 AI 无人战斗机组成的部队，首架预计2028年投入使用。I think we're competitive.But I don't have 100% confidence that we're ahead, or certainly not ahead by a large margin. We have to keep running, and we have to run fast. 肯德尔乘坐的这架试验机于2023年9月进行了首次在人工智能控制下的空战，迄今已完成了20多次飞行任务。This aircraft, and the X-62 has one purpose, which is to advance the state of machine learning. 据报道。AI 程序学习的速度非常快，以至于某些情况下已经能够在空中格斗中击败人类飞行员。The computer is not going to get tired. It's not scared. It's going to follow its rules and do as close to a perfect maneuver as it can do. Whereas the humans are always going to have some variability in how they perform. 美媒指出，今后有人驾驶战斗机将变得越来越脆弱。按照美军的设想，在未来的战争环境下 ，AI 控制的无人机群将首先对敌方防御系统实施打击，在飞行员不用冒生命危险的情况下渗透敌方空域。We can put them in places where some of them are intentionally sacrificed,
in order to draw fire or to find out where the other side is, find out where the enemy is. And I think our pilots in general appreciate that that's going to give them a competitive advantage. 另一方面，人工智能技术发展带来的风险也越来越难以忽视。美国全国广播公司指出，目前大多数无人机还需要人类远程操控、远程决策。今后 AI 如果全面替代人做决定，失控的风险将大幅上升。Is that a possibility, really, this kind of technology going rogue? I think it's too early to say it is or it isn't. Do you ever see a point of fully autonomous weapons? So U.S. Air Force aircraft that are fully autonomous weapons. We're not going to unleash killer robots on the battlefield to kill anything they want. That's not going to happen. We're going to make sure that we comply with the laws of war. 目前战斗机的更新换代正在出现重大调整，像之前的迭代发展正在向横向扩展这个方向转变。各种技术的集成，特别是 AI 技术对于智能空战的这种加持，会让空战水平得到重大提升与发展。因为在空战过程中情况瞬息万变，各种攻击防御动作密集而且连续，这个状态下人工辅助智能决策，特别是智能 AI 技术空战，能够较好的解决问题，反应速度快，然后扩展范围广，对各类复杂情况的应对比战斗人员有可能会更加灵活。这个状态下它所形成的战斗能力将比目前有人驾驶战机的飞行品质、飞行包线包括打击效果更加明显。所以今后在作战行动中，有人无人相互组合，无人空战以 AI 技术主导，将会成为大的发展趋势，也标志今后在空战模式、空战规则包括空战能力方面将会发生大的变化。据埃及媒体四号报道，巴勒斯坦伊斯兰抵抗运动哈马斯代表团当天同埃及方面在开罗就加沙停火协议举行谈判，就许多分歧点达成共识，谈判取得重大进展。以色列公共广播公司四号援引消息人士的话说，以色列方面尚未收到这一协议。与阿拉伯媒体的报道相反，以色列在任何情况下都不会同意通过结束冲突而达成被扣押人员获释的协议。无论是否实现暂时停火，以色列国防军都将进入加沙地带南部城市拉法，并摧毁哈马斯在那里的剩余力量。当地时间5月3号，美国白宫发言人让皮埃尔表示，目前尚未看到关于以色列对拉法的全面行动计划，希望继续与以色列政府进行对话。好，更多内容我们来看一组速览。